党派立委集体受贿案，还有案外案。这期新闻自救室要带大家回顾这个案件，并揭露一条神奇的支线。各位应该听过搜狗百货，它的母公司原本是太平洋建设公司，是张明强家族的企业。在2000年到2002年发生资金缺口，向太平洋崇光百货公司借款26亿元。2002年，张明强和李恒龙将太百公司及其母公司太平洋流通投资公司的股权改组，远东集团又增资40亿元。最后，远东控股太流公司，又等于控股太百公司，取得经营权。然而，太社公司的张明强却主张太流公司违法召开股东会，所以太流让远东增资无效，远东不应该取得经营权。这个案子有一系列复杂官司打了整整20年。其中一个关键在于2010年经济部撤销太流增资处分，2013年该处分又被法院撤销，所以远东集团增资恢复效力，拥有太流和太百经营权。太流公司的李恒龙不满，为了夺回搜狗经营权，透过立委施压经济部，要求再次撤销太流的增资登记，甚至拿钱给立委推动公司法修法，让条文溯及既往，适用搜狗案。2018年立法院三读通过公司法修正案，其中一条就被称为搜狗条款。如果溯及既往适用，远东集团就失去太流公司经营权，也同时失去太百公司经营权。但在立法院的多方角力，最终版本决定不溯及既往，所以未影响太流公司增资登记。2020年东窗事发，检调大动作搜索立委办公室，蓝绿黄各有立委收贿，帮李恒龙推动修法夺回经营权。苏正清、廖国栋、陈超明、徐永明、赵振宇被检方依贪污治罪条例与财产不明罪起诉。2022年台北地方法院一审判决，为收购经营权行贿立委李恒龙认罪，转污点证人获缓刑。帮助李恒龙施压经济部修法的立委苏正清10年徒刑，收贿2580万元。廖国栋8年6月徒刑，收贿790万元。陈超明7年8月徒刑，收贿100万元。徐永明7年4月徒刑，其约索贿200万元。赵振宇6月徒刑，财产来源不明170万元。赵振宇另外还有逃漏税68万元。收贿最多也被判最重的苏正清，原本是民进党，因为此案被停权，后来自行宣布退党。其次是国民党的廖国栋和陈超明，廖国栋比陈超明多拿将近700万，被多判10个月有期徒刑，陈超明只拿到100万。不过时代力量徐永明最哭，他是开口向李恒龙要200万，但李恒龙没给他，徐永明被判只比陈超明少4个月。神奇的是，在调查局笔录有一段，这是2020年8月28日的笔录，提到黄伟哲的名字。调查员说黄伟哲在这边，李恒龙说有签字吗？调查员说有出席。李恒龙说有出席，有签字吗？调查员说经济部会议记录。李恒龙说我跟你讲的没有错，他是被多签进来。调查员说你刚讲的故事是这样，李成龙说对啦，他去多签。调查员说我给你看刚刚的也是101年的100。李恒龙说对，我知道100万是黄伟哲。李恒龙说那时候可能就是你刚讲的，包括蔡黄朗，包括调查员说黄伟哲、苏正清。李恒龙说黄伟哲包括苏正清他们在跑，就是跑这一条。调查员李恒龙说你先这样啦，因为稍等会问到一条大条的啦，你听有没有，包括黄伟哲等等。调查员嘿，好，北检故意视而不见，未循线侦办下去，不到一个月后侦结，仅起诉前诉立委。已经过两年了，法院一审判决都出来了，你不要跟我说还没收网哦。我手上这份资料吗？应该是民进党内流出来的。笔录是2020年8月，黄伟哲被传卷入廖北亚案，
则是2021年11月。当时再过几个月就要拼连任提名，大家都知道嘛，在台南这个地方初选赢了几乎等于大选赢了。2018年黄伟哲选台南市长，党内初选杀得比正式选举还凶啊。2022年初党内对手虎视眈眈，民进党可没有现任优先的原则，剩下就不多说了，这份资料大致上就是这样来的。反正民进党总是能搞到很神奇的东西啊，不得不佩服他们。不过后来黄伟哲不知用啥方法搞定蔡英文总统兼主席，台南市议会民进党团还声明，黄伟哲已清楚说明县民案与他无关，获得中央信任提名连任啊，所以这份资料就一直被压着啊。然后我某天在捷运上不小心捡到了，哦，这当然是开玩笑的。虽然金额不大，但我还是很好奇啊。诚心请教黄伟哲市长，你被多签进来的100万是什么？那个一条大条的辣又是什么呀？加上最近谢龙辉借北上开记者会，爆料黄伟哲向灵谷塔业者索贿案，因为在台南的新闻都会被压掉。我公开的这份调查局笔录，还有对黄伟哲市长提出的疑问，大概也会被盖掉吧。所以拜托大家帮我一个忙，请小心翼翼地、礼貌地询问黄伟哲市长，被多签进来100万，一条大条的啦，到底是什么东西？哎，我们没有说黄伟哲市长收贿哦，请市长不要乱告网友，要告就来告黄世修，谢谢。